喜爱国主播徐展元的画画处女秀，堪称我们这个单元有史以来画的最流畅的一个。哇塞！你把我灌醉，你让我心碎。哎呦，换你了，歌名叫做《伤心九遍》。几杯歌在啦，怪歌在啦，你能不能可以？对不对？对，有可能哎、欸，感觉也有点像，因为那中间那个女的画的很像酒家女，那个眼神。